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晚安！非常高兴在每周三的晚上8点，我们能够同一时间一起来安静我们的心，来领受神的话语，帮助我们，让我们透过神的话语来认识这位上帝，不仅是信实的上帝，也是成为我们生命最好的帮助的信仰。透过上帝的话语，圣经能够帮助我们，能够更多的了解、认识这位上帝是如何来爱我们的生命。这个时候邀请各位，我们一起来用一首诗歌，你是信实的上帝，来经验、体验那位爱我们的主。我的心安静伫你面前，我的灵听候听你的声。当我们的心安静在他的面前，我们的灵不仅能够等候到神所要对我们所说的话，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再次去体验神他是如何一位信实的上帝，成为你生命最好的磐石跟帮助。放落家己，予你引带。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接伴。有你引带，我拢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撒我，愿我一生予你的旨意得胜。心安静伫你面前，我的灵听候听你的声。我的心安静伫你面前，我的灵听候听你的声。我的牧者，我心所听，放落家己，予你引带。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接伴。有你引带，我拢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撒我，愿我一生予你的旨意得胜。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作伴。有你引带，我拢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撒我，愿我一生予你的旨意得胜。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作伴。有你引带，我拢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撒我，愿我一生予你的旨意得胜。愿我一生予你的旨意得胜。愿我一生予你的旨意得胜。愿我们一起在上帝信实的恩典里面来体验神爱我们的心。咱这回来看今天的圣经在马太福音书第23章13节到36节。马太福音第23章13到36节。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正当人前把天国的门关了，自己不进去，正要进去的人，你们也不容他们进去。有古卷家
这段话，也可以算是第14节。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侵吞寡妇的家产，假意做很长的祷告，所以要受更重的刑罚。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走遍洋海陆地，勾引一个人入教，既入了教，却使他做地狱之子，比你们还加倍。你们这瞎眼领入的有祸了，你们说凡指着殿起誓的，这算不得什么，只是凡指着殿中金子起誓的，他就该谨守。你们这无知瞎眼的人啊，什么是大的？是金子呢，还是叫金子成圣的殿呢？你们又说凡指着坛起誓的，这算不得什么，只是凡指着坛上礼物起誓的，他就该谨守。你们这瞎眼的人啊，什么是大的？是礼物呢，还是叫礼物成圣的坛呢？所以人指着坛起誓，就是指着坛和坛上一切所有的启示；人指着殿起誓，就是指着殿和那住在殿里的启示；人指着天起誓，就是指着上帝的宝座和那坐在上面的启示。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将薄荷、茭香、芹菜献上1/10，那律法上更重的事，就是公义、怜悯、信实，反倒不行了。这更重的是你们当行的，那也是不可不行的。你们这瞎眼领入的，虻虫你们就滤出来，骆驼你们倒吞下去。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洗净杯盘的外面，里面却盛满勒索和放荡。你们这瞎眼的法利赛人，先洗净杯盘的里面，好叫外面也干净了。27节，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好像粉饰的坟墓，外面好看，里面却装满了死人的骨头和一切的污秽。你们也是如此，在人前外面显出公义来，里面却装满了假善和不法的事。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建造先知的坟，修饰义人的墓，说若是我们在我们祖宗的时候，必不和他们同流先知的血。这就是你们自己证明是杀害先知者的子孙了。你们去充满你们祖宗的恶贯吧！你们这些蛇类毒蛇之种啊，怎能逃脱地狱的刑罚呢？所以我差遣先知和智慧人并文士到你们这里来，有的你们要杀害，要钉十字架；有的你们要在会堂里鞭打，从这城追逼到那城，叫世上所流义人的血都归到你们身上，从义人亚伯的血起，直到你们在殿和坛中间所杀的巴拉加的儿子撒迦利亚的血为止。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一切的罪要归到这世代了。各位弟兄姐妹，在我们今天所看的圣经节里面，我们在上个礼拜提到耶稣他对众人和他自己的门徒所说的话。他先对众人所说的话，要众人要谨慎，提防假先知，也就是假师傅。这些先知不是先知，这个法利赛人跟文士，他们自认为自己是在律法上是一个腮胡桃，但实际上呢，耶稣不断的提醒门徒不要效法法利赛人，不要效法他们的行为，因为他们只说不做，而且言行不一致，甚至呢，在他们的身上可以看出那一种虚假虔诚的特色。那我觉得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看这段圣经节，真的是可以给我们做基督徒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警惕。有些时候我们在教会或者是在人的面前，
我们会表现出怎么样才叫做敬虔，但实际上我们在我们的心里面，甚至在我们的外在，在言行举止上面，我们很容易会去论断，甚至批评，甚至或者是会去说人家的不是。所以其实我们要在这一点上面，我们要特别留意小心，到底什么是希望人家好，但是我们所讲的话不落入好像是假冒伪善的，会说但是做不到。所以我们今天能够透过今天这段圣经节蛮长的，但是有很多法利赛人在他们身上要耶稣透过他们，透过我们能够更多的明白法利赛人他们在做的怎么样是假冒伪善的基督徒。所以我们不要追求那个自己所喜爱的而过多，而反而变成了自己是一个自傲的人。那今天的圣经节呢，主耶稣他对于法利赛人的责备呢，从第13节开始，他就讲到法利赛人他们不仅把天国的门关了，自己不进去这个天国的门，甚至呢还会阻碍别人知道怎么进去这个天国的门。好像是说我自己好像自己认为我真的很难进去这个天国的路，需要付上很多代价，需要付上很多什么样的责任，但是我们还是去限制别人这个进入天国不一定要这样做啦。这就有点像是今天耶稣在说的，我们会去限制别人，但是我们在心里面，我们明知道我们自己做不好，自己做不到，甚至也知道说这个可能就是必须要付上代价才能够进去天国的道路。所以我们每一位基督徒，每一位弟兄姐妹，我们要重新来反省。在今天耶稣说，第一个法利赛人的第一个祸，什么祸，什么罪，也是我们提醒我们要做到的，在第13节里面。在今天到第14节里面还有讲到一个叫做侵吞寡妇的家产。那我们要知道什么叫侵吞寡妇的家产。我们知道寡妇她本身可能就比较没钱，她可能就是非常的欠缺跟软弱。可是法利赛人呢，他们会用花言巧语说你们一定要奉献，要透过什么样的方式才会得到上帝大大的祝福。那这样子有点像是我们现在我们知道有人他是真的有困难，他是真的在金钱上非常的缺乏，可是我们会希望告诉他说，你一定要透过奉献，上帝才会大大的恩待你，祝福你。可是这个人他实际上我们也不认识他，甚至我们也知道说他有困难，我们还是告诉他这么做。可实际上这个也是蛮讲难听一点，有点吊诡，也有点不容易理解。但是实际上我觉得我们基督徒可以好好来想看看这个问题。在现今的世代，不管疫情，很多人都因为经济的困难而导致奉献收入的减少，他不知道怎么样有足够的奉献来帮助教会，甚至做好他做基督徒应该做的奉献的工作。但是如果教会我们依然告诉那些真正有困难的人，还是告诉他说不管怎么样我们就是要奉献，不管怎么样环境如何我们就是要怎么样，其实我觉得这个还是会有他的偏颇的意思。我觉得上帝是怜悯人的，在现在的世代，或许有很多人因为经济的困难，因为疫情的关系，如果你在奉献上可能会因此而有所减少，那么我们在上帝的面前可能需要重新来向主告知说，主啊，我真的在这一次我的工作因为疫情，因为环境受到限制，但我求你帮助我，让我重新能够恢复以前我应该要奉献的那份态度跟金额。这些我们可以跟上帝求，但是我们千万不要把这件事情当作是你可以不奉献的借口。所以这个态度，两种态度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在法利赛人，在我们今天所看的圣经节，我们其实知道耶稣他并不是告诉我们不用奉献，而是告诉我们不可以用花言巧语，而没有顾虑到有些真的贫穷人在他们奉献的功夫上面是真的有困难。但是牧师也要鼓励各位，
如果在我们金钱上，我们奉献有困难的基督徒，或者是上帝的儿女，我们可以用另外一种心态来回应神。你可以跟神求，像我刚刚提到牧师所提到，你跟神求说，主啊，我需要在我的产业，在我的工作，在我的收入上，我要能够成为一个蒙福的人。我更相信你是赏赐万有的神，不仅赏赐给我能力，你也要给我一颗愿意积极学习的好的态度。那我相信，当你愿意用这样的态度来回应前面你所要面对的工作，那我相信神也要大大赐福你。不管如何，只要你有一颗奉献的心志，不管是金钱，不管是你的祷告，或者是你在教会的服事参与的工作，我相信上帝都喜悦你的奉献。第三个，耶稣他有提到在15节里面说，你们这些假冒为善。什么是假冒为善的人？也就是引人入教了。在第15节讲到引人入教，就是说这勾引人来入这个教会，然后进入这个信仰里面。可实际上呢，他并没有带领他，也没有好好为陪伴他，甚至去看见他的生命的改变。所以其实牧师蛮鼓励每一间教会的弟兄姐妹，我们在我们的信仰上面，到底我们是认识这个信仰，是我们受洗成为基督徒了，我们是否就得救了而已呢？上帝给我们得救的生命，是要我们如何能够再继续去帮助人，把那个需要得救的灵魂能够带到上帝的面前，让他们真正成为上帝的儿女，而不是让他们受洗完了，然后就任由他们自己去生活，自己去接触信仰。我觉得不单单是这样，我们要多一点陪伴。如果你会祷告，你要陪伴更多不会祷告的人。如果你金钱上上帝给你很多富足的地方，那你就可以去帮助一些有需要的人。注意，是真正有需要的人。现在骗子很多如果你要帮助那个帮助有需要的人，那个有需要的人，他们都说他有需要，来，钱更多，来者不拒。实际上，我们帮助这样的人，反而是害了他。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要知道，我们的信仰、我们的生命、我们的福音，到底是真正有没有带领人真正去认识到这位上帝。第四个，耶稣他提到第16节到第22节，耶稣他讲到一个叫瞎眼领路的。什么是瞎眼领路的？我在教会里面其实很多瞎眼领路的基督徒。什么是瞎眼领路？特别14节到第22节提到一个叫做在教会或者在圣殿里面你起誓这个我们都以为我们要就抓只有这个才叫做起誓，不只是这个。我觉得有很多时候在教会里面，我们跟神说，主啊，我需要立定志向。譬如大桥教会，我们是经历过在建堂的工作，我们有金钱上的缺乏，我们的长职同工，我们也一起立定心志，说我在多少钱，我们要在众人的面前，我要设定多少奉献的金额每个月，那我们就必须要怎么样？就必须要做到。为什么？因为我们在上帝的面前，我们把我们的金钱分别为圣。不仅我们自己把它分别为圣，因为只要你把它分别为圣，上帝就要为你所立定的金钱，上帝也会为你负责他也会帮助你所以各位弟兄姐妹，其实在教会里面，有人他会立定志向，说我每个月我要奉献多少，可是有做到吗？我想每一个人在你心中你最清楚。所以各位弟兄姐妹，如果我们在上帝的面前，在圣殿里面，我们起誓说我希望我奉献我的能力来给神用，可是我却没有去做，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在看的16节到第22节里面所说的，我们在起誓，在就抓，但是我们在上帝的面前起了誓，可是我们却没有去做，那么我们就正落入耶稣所说的，我们是属于瞎眼领路的人。定下了原则，这个起誓就抓
可是金钱我们需要分别为圣，我们的能力需要分别为圣，可是你并没有做到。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不要成为那瞎眼领路的人。你在教会，如果你希望成为一个很好的领袖，你就必须要做到你在上帝面前对主所说的。我相信当你完完全全的愿意顺服在这样子的应许里面，跟神所说的立定的目标，那么我相信上帝也要大大祝福你。另外一个，耶稣又继续说，在25节到第26节，也就是在我们今天所说的圣经节里面说，因为你们在25节26节，耶稣说，因为注重外表的干净而不注重里面的干净。像耶稣举个例子，说洗盘子啊，洗这个杯子啊，你们取那个洗杯盘的外面，可是呢，你们的里面心里面存在的勒索、剥削别人。外面虽然看起来干净了，可是里面是不好的。那各位弟兄姐妹，我相信这应该非常简单。主是要告诉我们不要做那个只是单纯去看待那外在的事物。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今天我们的圣经节里面其实牧师刚刚这个分别的段落有一些问题，应该是在第16节到第22节。16节到22节是谈到的，就是我们在上帝的圣殿当中，我们跟主的关系里面，我们定的这个启示救抓拿起来的救抓，主啊，我要分别多少，我要分别我的能力、时间来奉献给你，可是我并没有做到，那么你就是成为那瞎眼领路的。那23节到24节谈到的是主要告诉我们一定要不要不要怎么样去拘泥于细节了，而罔顾那个最重要的事情。所以耶稣举个例子说，你们这些瞎眼领路的，虻虫你们就滤出来，那骆驼你们倒吞下去。什么是虻虫？虻虫就是在酒里面的那个小虫啊，你们会把它过滤起来，这个是很细小的。可是骆驼在吃你们的产业的东西，或者是在吃你们那个大的看得见的，你们却都不管。那耶稣在比喻这个比喻，就是说我们那个细节，我们很注重一个人的毛病啊、问题啊，但是呢，我们自己那个大问题却没有去改变，所以这个就是假冒伪善的人。今天我们继续看下去，在今天的圣经节25节到第26节，耶稣又继续讲到这个杯盘，就是说要注重我们只注重外表的干净，可是里面却不注重它的里面的内在生命的干净。27节到28节讲到我们去着重在那个外面好看的那个坟墓，可是呢，我们里面装的是什么？其实坟墓里面就是装的是死人骨头啊，甚至呢非常污秽啊、肮脏啊。所以我们要知道，外部我们显明那个好像我们是一个圣洁的人，可是我们的里面却是不善良的，甚至我们有不法的行为。所以求主帮助我们，怜悯我们，让我们学习怎么样做一个真实、实际、实实在在的。当你愿意做一个实在的人，我也相信你的所讲出来的话，甚至从你外在的表现，会让你成为一个喜乐有盼望的人。耶稣在今天最后讲到一个重要的关系，说杀害先知。29节到36节特别提到，他们纪念已经死去的先知，可是呢，却杀害那个现在活着在告诉他们真理的先知，也就是耶稣基督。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会去回想纪念我们的信仰。过去你生在你是几代的基督徒，过去你的祖先、你的爸爸、你的阿公、阿嬷、阿祖，他们如何爱主，可是我们却在如今的现在的社会跟教会里面，我们却没有真正的去爱你的教会，甚至爱你教会弟兄姐妹。求主怜悯我们，帮助我们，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我们不要学习法律赛人那个不好的效果。
在19世纪加州淘金这个淘金热的时候，我们知道这个酵母面包变得非常的流行。1890年代的阿拉斯加，他们在淘金热的过程当中呢，这个采矿探矿的人他们总是会带着一个小小的天然酵母，然后面团能够带他们去做出那个最好吃的这个面包。那这个是好的方面，可是在圣经里面呢，其实酵母有它的负面的含义。刚刚牧师提到说，法利赛人他们就像酵母一样，在人群当中，他们表现出他们自己是多么的遵守圣殿、遵守律法的一些法则，可是他在他们的外在所表明出来的，让人家看见是一个虚有其表。所以我们每位基督徒，我们要更多的在祷告里面，在认识神的话语里面，更多的明白我们的生命要怎么样活出有见证的基督徒生命。在今天的路加福音，我们一起来看路加福音第12章1到2节。耶稣开讲，先对门徒说：你们要防备法利赛人的酵，就是假冒为善。他说，掩盖的事没有不露出来的，隐藏的事没有不被人知道的。我其实非常喜欢分享我自己的家人，分享我自己的环境。其实我也是在告诉别人，其实当我开始学习会去分享自己的家庭，分享自己的生命，我会清楚地告诉自己，明白自己该如何活出上帝所要活出的样式，这样你讲出来才不会让人家跌倒。但是有些时候也是会有一些不是很 OK 的事情，不小心就说出来了。但是我还是很感谢主，因为当我讲出来之后，上帝会赐给我能力，赐给我盼望，让我去改正我的坏习惯。所以各位弟兄姐妹，这就是见证。我们不断的在生活当中用我们的生命去见证上帝的恩典。你愿意把你的生命敞开在主的面前吗？我相信你愿意。但是当你愿意在上帝的面前敞开你的生命，你也要更有勇气，能够在众人的面前敞开你自己，让人看见你是真正属神的儿女。愿主赐福大家，让我们每一个人能够学习耶稣基督所今天教导我们的功课，让我们学习做一个真实的上帝的儿女，学习跟随主，让他的爱在我们生命里面，让我们继续靠着主来走下去。我们一起用一首诗歌，主啊，我要滚对你。主耶稣是我们生命的主，当我们一起在主的面前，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感谢主，我们谢谢你，将那丰盛的恩典的话语丰富我们每一个人的心。这时候我们要一起从你的话语领受更多的祝福，也求主你赐给我们能力跟盼望。我们在你面前献上感恩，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 Amen。 你的话点我心，让我无不忘的心，带我行过人生的路。你的听点我心，让我无外靠的心，予我不忘行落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疼痛，坚持一生无骗你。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
心，当我无望的时，带我行过人生的路。你的听点我心，当我无外靠的时，予我不忘行落去。自我要阮跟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疼痛，坚持一生不骗你。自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引我做你的器具，将你。